加水泥沉。啊，长是不是啊？正好。那够长。那够长。够长挺好。这个带就没啥用了，看这个没？两个都带上了。这个带就是，这个带有缺点啥呢？它如果埋了往前抻，它就抻了，它倒拐着它了。哦，对呀、啊，那就不做那个带呗。不做个带，这太长了，还怕颤。哦。所以这事儿现在就不行，还是颤，还得做带。你做这个带呢，它要抻的，它就往下叼它。现在就是个麻烦事，如果没有这事儿，用不着做带，你看正好搭两边儿。嗯。你看多好，搭上这我这一坐一块玉似的。还是方形的哈。啊。做方形的吧，不随它那甲，随甲不好看。长方形。嗯。这多好，这吧。这挺好，那最长那块呢？这边还有最长的呢。那长那块缺，那块缺就还得接。这块得接了，接个十来块。啊，这得接。反正一个是结实，一个是好看。歇会儿吧，刚吃完饭，歇会儿。歇会儿再整。把完这带都排上，排完顶上顶，那板才贵呢。那种专用那种板，那板还没买呢哈。没买呢，那最后那天买这个呢，那个钉那个快，那一上午就钉完了，就这个基础费劲。一定得延长，要放下来。草地也整呗，是吧？你说。坐那歇会儿吧，歇会儿再整。这站子猴师傅算是蝎子。我坐那歇会儿。主要你累了，你就找我叔叔，你俩歇一会儿啊。你要累，你就歇着，他是不闲的。你别看他不动。你给我拽起来，那我看多一根，多一根算行。怎么这样？我能拽。别碰这绳，一直捋绳走。我碰这绳，我这来回老碰这绳。够不够长？5尺，5米长，你这尺。30尺，别拽了啊、哦。可能不够长。拽拽直的，我拽直的。那板子是不是得放倒啊？18寸，360寸，你有几个18寸？除一下呗。360除以18。我算一下啊，不是算什么？360除以18，20。20多。18360，对呀、啊，正好。还这孩子脑袋好使，我还行，一会儿找手机上计算器算一下，都不会算了。歇会儿吧，坐歇会儿再挖。现在都给那板，那板在那儿，拖哪去？你给我
谈恋爱，说两句，过来跟他过去。我走这儿过去。你跟他过去。反正你想谈，咱放那儿去。那我自己。好了。我去超市买点火锅吃的东西。两人买了将近100块，还不如去店里吃，还麻烦哈，又贵又麻烦，超市东西太贵。哎呀，这女朋友快走了呗哈，这拉木料拖出车厢这么长来，看猴哥拉这个木板撑出车窗那么长，这超出车厢这么长来，这按理说都应该是不允许的。一会儿再买点吃的送过来吧，我待会儿又饿了。给我挑三条直直的吧，六直的直的，拿两条六直的。拿两条直的，一定是直的。放哪？给我拿过来了。